你刚当上皇子，就发现自己成了朱棣的亲儿子，体内还觉醒了秦始皇嬴政、西楚霸王项羽和卧龙诸葛亮的灵魂。本想借翻斗的封地好好种田发育，可却没想到自己的老爹朱棣觉醒了模拟后代系统。通过模拟，他发现自己的大儿子朱高炽登基后十个月就病死，二儿子朱高煦还造侄子的反。更离谱的是，大侄子平乱后直接把二叔给活烤了，这一下是真的气炸了呀！把几个皇子皇孙叫到面前跪下。老二朱高煦最要面子，爹，您这什么意思？凭什么老四能做，我们就得跪着？朱高煦也来劲了，是啊，爹，哪有弟弟坐着哥哥跪的份儿啊？这不开口还好啊，一开口朱棣火腾的一下就起来了。一想到老四从小被老三欺负，还在模拟中不计前嫌救了数次老三的命，结果老三就因为一时嫉妒，愣是把亲弟弟给逼反了。你知道老四是你弟弟，你笨的都是啥事儿？这时候你开口了，爹，我觉得三哥说的对，几个哥哥都站着，我这个当弟弟的坐着不合适啊。闭嘴，老四，你别这么护着你三哥，他不值得。来人，给朕拿鞭子来，朕好好教训教训这个不孝子。朱高煦是真的要吐了呀，爹，你要抽我要给个理由吧，我不想死的不明不白。为什么？指着鼻子骂道，你还有脸问为什么？老四对你多好啊，你干嘛总跟他过不去啊？老四对老三好吗？就连你自己都懵了。朱棣也反应过来了，那都是模拟器里的事儿。不过也对，现在改还来得及。老大不是胖吗？那我就让你减肥。老二不是喜欢造反吗？我就让你当文官。老三不是跟老四关系搞不好吗？我就让你天天跟老四待在一起。大孙子不是手段残忍吗？我就让你去多读点书。还有老四，你不是最喜欢藏吗？我让你天天暴露在别人眼前，让你藏都藏不住。这一刻，朱棣感觉自己像是个可以掌控未来的神。老三吓得是心惊肉跳，爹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以后肯定好好对老四。他是真怕老爷子把自己给砍了，抢侄子皇位，朱十族都做得出来，还有啥是老爷子做不出来的？看朱高煦认错，朱棣看向老二，朱高煦身子一抖，爹，我也错了，我以后会好好对老四。朱棣笑了，对老四好点是应该，但爹主要是想给你安排个差事，让你去当永乐大典的主编，别整天打打杀杀的，对身体不好。啊！朱高煦懵了，这是要夺了自己的兵权？爹，我没等他说完，就瞪了一眼，再逼你抽你。随后走老大身边，给他吓的呀，爹，我平时也没对老四跑，没我啥事儿吧？没干啥事儿，就是你最大的事儿。瞧瞧你胖的，今天开始你给我去军队锻炼三个月。老大顿时来了精神，老爷子这是想让我接受老二的兵权啊？我就说嘛，我才是爹最爱的仔。老二委屈啊，怎么老大带兵对身体好，我带兵就对身体不好了？一旁的朱瞻基以为自己没啥事儿，正偷笑呢，朱棣就到了他身边。爷爷，我不胖也没对四叔不好，应该没我啥事儿吧？嬉皮笑脸的朱棣冷哼一声，就你事儿最大。这个浓眉大眼的好圣孙，当了皇帝后就能把自己的亲叔叔给活烤了，时间一长还不得把我从坟里扒出骨灰都扬了呀。大手一挥，从明天开始你去国子监每天读书。朱瞻基一副苦瓜脸，好不容易出来怎么又给我塞回去了？你看着几个哥哥欲哭无泪的模样，扑哧一声笑出来。可朱棣很快走过来，老四啊，爹想迁都顺天，准备把这事儿交给你来办。啊，你懵了，爹，这是玩玩吧？我一个快就藩的藩王，这是一个教会大哥呀。爹的确如此，你无根无据的办这事儿，不知道得罪多少人。老大监国多年，朝中势力是遍布都是，反对者连个浪花都翻不出来。朱棣一笑，老四别害怕，爹给你撑腰。他想得很到位，其他几个皇子皇孙都被他安排事儿了，只有老四有空，而且他背后有人啊。凉州卫那种穷的老鼠看了都吐口唾沫再走的地方，都能整出上万骑兵，区区一个迁都还能难得了对方？不必多言，正义已决。见情况至此，你只能硬着头皮提出一个条件，爹，要我办也可以，得答应我个条件，我只负责见，那些大臣您得帮我拦着。几个哥哥听着是心里发毛，你小子还敢跟老爷子谈条件，不怕被抽啊？谁知朱棣呵呵一笑，那你也答应我一个条件，建成的钱我只能给你1/3。啊，你也是吐了呀，这啥情况？脑海里的诸葛亮叹了口气，真没想到你爹脸皮居然能这么厚。朱棣也知道自己有点过分，补了一句，老四，这事儿办好了，爹就答应你就翻。其实他这么干根本没指望你能用1/3的钱把京城建好，但就是为了逼幕后人出手。对方要是没出现，以老四这平平无奇的能力，绝无可能办成此事。出皇宫的路上啊，老三朱高煦凑到你身边，老四啊，三哥听说你府上人挺少的，要不我送几个婢女给你吧？他是怕老爷子呀。于是乎啊，几个漂亮婢女就被送到你府上。第二天，你们都成长了许多。第二天朝会时，朱棣照例打开模拟器，这次大孙子朱瞻基的选项中终于没平民了，舒服。看来自己一顿操作还是有效的，于是点开皇帝的模拟。从朱瞻基的视角来看，四叔朱襄樊接下只用1/3钱迁都的任务后，所有人都在等着看笑话的时候，朱襄樊居然圆满完成了任务，而且所建京城富丽堂皇，宛如大唐时期的长安城再现。
朱棣傻眼了，不是，过程呢还以为终于能看到幕后之人，但细节呢？不过京城真的能建好也的确让他挺高兴。模拟器的画面还在继续，迁都后不久，四叔朱萧凡奉命就藩，这一次是在安南这片穷苦之地。朱棣愣了，没想到未来的自己这么狠心，把老四安排到这儿。如果是凉州卫，是老鼠路过都吐过唾沫，安南就是连老鼠都不会路过。很快父亲朱国炽登基为帝，年号洪熙，只可惜身体不好，一年零一天就与世长辞。朱棣看到这儿叹口气，没想到老大的确活得比之前长，但也就多了两个月，按下决心一定要加强训练，给他来个特种兵军训。之后朱瞻基就位后不久，预料当中事情发生，二叔朱高煦造反了，朱棣咬牙切齿，老二就没消停过呀。不过朱瞻基很快击败了二叔并活捉了对方，而三叔啊也挺老实，除了偶尔看望一下二叔也没干啥，这让朱瞻基松了口气，一直牢记爷爷的教导呢，不想手足相残。看到这儿朱棣放心了，大孙子总算教育好了，只要不杀老二死也瞑目了。可万万没想到的是，模拟器接下来的画面就是宣德一年秋，朱瞻基把亲二叔放在铜瓮中烤死了，而且还囚禁了三叔。啊，朱棣彻底疯狂，这怎么又来两极反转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，上一秒还书有知青的，怎么下一秒就考了一个囚禁一个？之后朱瞻基在位的期间立志清明，军威赫赫，北伐游牧民族，各项功绩让人们看到了朱棣的影子。朱棣叹息一声，瞻基还能当三四十年的皇帝吧，为了大明的稳定，只忍痛让老二老三他们造点罪了。可很快就又被打脸，宣德十年朱瞻基就病死了，只当了十年的皇帝，他真的是要吐了呀。不是，自己还有六年可活，大儿子当了一年，大孙子十年，这就是谢晋口中的好圣孙可望三代？不对，难道说大孙子的儿子活的时间很长，他觉得一切的希望都应该在孙子的儿子身上了？毕竟詹姬的孩子天资高，生出的孩子肯定不会差，他封狼继续重孙到达的地方绝对会比他还要远。到这儿模拟算是结束了，下了朝，又把几个皇子皇孙叫了寝宫，老大排在第一位，老二顺势躲身后去了，他怕老爷子一会儿生气了砸东西过来，有老大当肉盾好，谁让他怕呢？老三也是一样想法，坐到老二后面，你刚想进去就被老三拉到身后，四弟你跟在我身后就行了。他也不知道为啥脑子一抽，或许在他心里自己也想当一次哥哥吧。朱棣是无语了，你们几个玩老鹰抓小鸡呢？放心，今天不打你们。大家都松了口气，于是乎各自散开，规规矩矩站好。一旁的朱瞻基看几位叔叔的好戏啊，一直在偷笑，可很快笑不出来，因为老爷子直接看向他，瞻基你跪下，爷爷求你点事儿。朱瞻基没敢放屁，跪了下去，怎么求人还带让人跪下的？朱棣是语重心长，从今以后我不希望你的任何的亲人骨肉相残。没办法，他心痛啊，连着好几次大孙子都把老二做成了北京烤鸭，他希望改变这一切。朱瞻基只能老老实实发誓，接着朱棣走到老二面前，扑通一下他就跪下了。老二你不用跪，起来吧，大意了，跪早了。麻溜站起来，朱棣叹了口气，老二是爹对不住你，之前说你大哥身体不好让你多努力，没想到让你误会。朱高煦知道是啥意思，孽子阴沉，爹我知道了，以后绝不会多想。朱棣也知道这话纯属放屁，但没办法呀，他不想老二日后被大孙子烤死。走到老三面前，朱高煦很难受，想跪下来吧又怕老爷子没让他跪，只能半屈着身子。朱棣皱眉，混账，给我站直了，唯唯诺诺像什么样子？朱高煦一脸委屈，爹知道了。朱棣看这样子也得心疼，老三跟老二不同，这次的模拟中很老实，不由伸出手正拍拍拍肩膀，老三啊，朕对你没什么要求，跟老四搞好关系就行。朱高煦是懵了，今天老二被骂了，大侄子也被骂了，自己不仅没被说还被安慰，嘿嘿，我果然才是爹最爱的崽。之后啊，朱棣大手一挥，宣布了要给你安排婚事，你傻眼了，不是爹，我也不想结婚，爹我给你摊牌了吧，如果没有任何感情那我宁愿不成婚。哥仨笑呵呵的，他们虽然都是奉父母之命成婚，但并不妨碍他们很爱妻子，或许啊，这就是老朱家的优良传统吧，大部分都是情种。朱瞻基不合时宜的翻了个白眼，四叔我觉得成婚不一定需要感情啊，女人嘛不就是为了生孩子？闭嘴住口不要说话。三兄弟怒视过来，他想不透为什么老爹跟叔叔一起怼自己，难道我不是老爹最爱的崽吗？朱高炽怒道，混小子以后敢再这样说话，信不信老爹我抽你。老二老三也紧跟着，算上我也抽。朱瞻基吓坏了，爷爷他们都抽我，您可一定要救救大孙子啊。朱棣却一声冷哼，别找我，他们要是不抽你我抽你。他突然感觉好陌生，这个世界到底怎么了？最后散场之前，朱棣大手一挥，婚事就这么定了。爹我没同意啊，
朱棣来了替你叫喊，把门一关，哥仨还有大侄子难得看到你的笑话，都在偷笑，谁知你一脚狠狠踹着大门，让三爷子跑了，剩下几人是目瞪口呆，啥情况，老爷子的门也敢踹？没等他们反应过来，朱棣怒吼，哪个小崽子踹的门？朱高燧反应快，爹，是老四踹的，他早跑了。朱棣冷哼，别把黑锅扣在老四身上，他这么老实的孩子绝不可能做这种事儿。你们几个统统把孝经给我抄十遍。另一头啊，等你回了府，管家来跟你哭诉，说咱们燕王府的铺子被人找麻烦了，应天府的人说那地方拆了，准备修个衙门，这是拆的是铺子，赔的是宅子，亏大发了。谁知这消息一听，你眼前一亮，现在的年代可不一样，后世谁听到拆迁不是恨不得敲锣打鼓放鞭炮的，计上心来，有办法搞定迁都顺天的事儿了，不仅不用花钱，甚至还能大赚一笔。于是乎啊，找了三位哥哥，表示只要每人借你50000两银子，等迁都完之后必数倍奉还。三位哥哥一听，好事啊，朱萧焚这小子身后有老爷子站着呢，还能怕他不还钱？果断答应。而这消息也被你宣传出去，那些个民间富商听说几个皇子都投钱进去，顿时都来劲儿了，纷纷来你府上拜访，也说要投钱，这下就跟滚雪球似的积累了好多钱。